将进酒，李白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以长时暮成雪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平阳载牛车为乐，非是一饮300杯。陈夫子，但求生，将进酒，杯莫停。与君歌一曲，请君为我倾耳听。钟鼓馔玉不足贵，叹烟长醉不厌香。古来圣贤皆寂寞，唯有饮茶留其名。唇亡舌时宴平乐，斗酒十千恣欢乐。主人何为言少钱？更是鼓起对君酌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呼吁将出万米酒。与你同销万古愁。